看看新闻网。看看下一位男嘉宾是谁呢？宋超记23岁，来自上海，是一名空乘兼职安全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倪林姐好，骆老师好，我叫宋超记，今年23岁，来自于上海。我的爱情宣言是：爱，不要让时间带走，直到死亡把我带走。谢谢大家。我真的感谢宋超记，你把我们的口号都写上去了，梦想的力量，谢谢你我同在。来，那说说你这个为什么要打这样一张牌呢？因为我总觉得梦想不是用来秀的，而是用来做的。好样的，这句话我爱听。我今天来到这个舞台上就怀着三个梦想来的。今天的第一个梦想，就是希望在场的所有女嘉宾男嘉宾们能聆听我唱一首歌，虽然唱的不是很好。你希望用什么样的聆听的方式？希望大家陶醉在我的歌声中。谢谢大家。记着啊，要陶醉在他的歌声中，不管他唱的咱一定要陶醉啊，要满足他这个梦想。谢谢，为大家带来一首你是我的眼。如果我能看得见，就能清晰地分辨白天黑夜，如果我就能准确地在人群中牵住你的手，如果我能看得见，就能驾车带你四处遨游，就能清晰地从背后给你一个拥抱。眼前的黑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哒哒哒哒哒哒。行，谢谢大家。十六位女嘉宾有陶醉吗？你看都陶醉了，真的，这不陶醉不行啊！不陶醉，这是一种受苦受难的过程啊！遗憾，63。遗憾。但是我今天还带来第二个才艺。你还有才艺？因为我知道我唱歌应该过不了票。那你还折磨我们干什么？陶醉你，这就是我第一个梦想。我非常希望所有人能聆听我的歌声，虽然我唱的不是很好。你看现在63票。行，倪林姐，您是吹长笛的，我记得。我对以前吹过长笛。我以前吹过长笛。真的？是的。比我怎么样？我长笛是在初3那年就过了10级。但是还稍逊你一筹。待会儿您记得给我说个好话。这个我们喜欢听啊。好，来，谢谢。让师傅评价评价啊，倪林觉得这个小伙吹的怎么样？刚才在厕所门口就是你在练的？我在厕所里头练的。在厕所里头练的？因为我怕大家吓着了。我在化妆间还听见了呢。是吗？然后远远的听，我说谁在吹竹笛呢？真不错，来75票，有请。谢谢。刚才小宋说过自己有两个梦想，一个梦想已经实现了，第二个梦想等会儿再跟我说，我相信肯定跟在座的某一位女嘉宾有关啊。刚才呢这段乐曲也是吹给这个人听的，不知道这个人有没有接收到，我们来看看他是谁。为他演奏的。是的。陆老师你觉得吧，他真有长笛气质。真是，他长得就很像长笛。这个电脑呢也给你们做了一个自动匹配，来，你来启动这个电脑，看看他为你配出的女嘉宾究竟是谁。电脑是这样认为的，不知道两位心里面怎么认为啊？一会儿再揭晓。好了，来说说对小宋的第一印象。男嘉宾你好，首先你开始唱那歌吧，我们确实无法陶醉。然后我就看走，然后你看着我，然后你就盯着我，你就开始忘词。我就看你一直盯着我，一直在忘词，一直在忘词。因为看见您太漂亮了，所以有点脑子转不过来。是。男嘉宾你好，你好。我觉得你吹长笛，感觉你特别激动，特别澎湃，好像就是你成功带女嘉宾离开这个舞台。是的，我今天来这边就为了牵一个女嘉宾走的。你非常，这就是我第三个梦想，谢谢。男嘉宾你好，你好。
我觉得你身上其实有一个特质就挺讨人喜欢的，因为你一上来提了那么多要求，让我们替你完成一个梦想，第二个梦想，第三个梦想，明明你还知道你是为一个人而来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还挺愿意帮你完成你的梦想的，因为人有梦想不容易嘛，希望你的梦想值得我们的等待，好吧，谢谢啊。男嘉宾你好，冒昧的就是打扰你一下，你这个身材那么小。妞妞，你知道吗？通常瘦的人筋骨都好。哦，我不相信，你能证明一下吗？没问题。然后相信各位女嘉宾都见过男生做俯卧撑，也见过男生双手离地做俯卧撑。然后因为我北漂了4年，闲暇之余创造了一种宋式俯卧撑，是双腿双脚都离地的俯卧撑。啊，是的。天哪，还有这种本事？是的。你赶紧让我看看。好的。很多年的一个训练。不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因为女孩子不做俯卧撑肯定不知道这俯卧撑的难度啊。不，这个骆老师，你作为男人，你觉得这有你又让我现场又要练是吧？你怎么那么了解我？等我弄完以后，我这脸就成了这个大饼了，这个啪就开始。你不要六个，你一个行不？我不知道这怎么弄。骆老师，你可以试一下。你试一下吧，我求你了。我怎么这么坏呢？我觉得我。本来是秀他的才艺，结果骆老师做完之后，我们觉得这里最高大的人还是骆老师。他还号称素士什么？以后得改成骆士了。哦，真的，真的，不过还真的是瘦是瘦，说明体格还真的挺好。妞妞，你放心了吗？不放心，比起骆老师差多了。好，我们继续来通过短片来对他加深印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宋超季，今年23岁，来自于上海，现在在一家航空公司担任空勤人员。然后我现在主要是飞欧洲航线。我平时工作特别忙，所以在工作之余，我也会充分利用自己的个人时间做些自己喜欢做的事，比如在家吹吹长笛，陶冶一下自己的情操。我呢，之前有过3次感情经历，最让我难忘的一次是大学时候，那时我和他是在大学里相知相恋的，然后最后还进入了同一家公司工作。我曾经带他在埃菲尔铁塔下看过灯光，在悉尼湖畔边散过步，和他携手穿越了世界上最小的国家梵蒂冈。后来呢，我回到了上海，他则继续留在北京，最后我俩是因为异地的原因而分开了。我现在希望找一个外表看起来可爱一点的女孩子，性格上呢最好是成熟大气的，不过最重要的是得顾家，因为我常年在外工作，家里的你将会是我精神上的寄托。好，咱们来翻开公屏来继续看一看。是中国民航大学的大专，现在做兼职的安全员，年薪是15万，有车，琴棋书画样样皆通，是体育健将，在北京呢漂了4年。你这个民航大学毕业，你怎么在北京漂4年干嘛？因为我们公司是建在北京的，然后我们刚进去的时候必须在那边参加培训，然后在那边工作。哦，那你不能把自个儿称为叫北漂啊，北漂是到北京去闯荡天下的人叫北漂。因为我也觉得我是在北京闯荡了，因为一个人嘛。哦，
然后从小18岁就离开上海了，一个人又在天津上学又在北京工作，所以我也觉得这4年蛮锻炼我的，不管从心智上还是身体上都对我有一个很大的帮助。也对，现在呢准备考公务员。是的，绝不认同大男子主义多愁善感，在民航干得好好的，干嘛一定要考公务员？因为我从小就想周游世界，干这行当它能完成我的梦想。考公务员，因为我觉得男人最后都是要有一份正常稳定的，所以我打算再干几年考公务员，然后在地面找一份合适自己的工作。恋爱过3次。是的。回上海以后呢分手了。萝莉可爱，这是指你以前那个女友还是指你未来想走？其实我喜欢的女生是偏可爱型的，我喜欢可爱型的女生。好，可以相互提问了。女嘉宾有什么想了解小宋的可以举手示意。Hello， 小宋。哎，你好。我仔细阅读了你的4张牌，我感觉我特别有发言权。首先，那个男嘉宾是琴棋书画，童宇轩是吃喝玩乐，都还蛮精通的。最重要的是，男嘉宾讲了一个是萝莉可爱型，然后我自认为我今天的发型啊，还有我这个装束，有没有萝莉可爱的感觉？的确是特别可爱，配上这套衣服。是吧？而且我很贴心。而且是长得高高的那种萝莉可爱型的。没有，我不是很高。配你还可以。是。男嘉宾你好，其实我就想说两句话。第一句话呢，这种型的呢不叫萝莉，叫金刚芭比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这个台上我觉得今天最萝莉的是倪玲姐。好了，结束。看来我卖萌成功是吗？倪玲姐，我必须补充一句，第二句我非常赞同，今天倪玲姐非常萝莉啊，但我非常不理解，我怎么就金刚芭比了？你管她呢，怎么着也是个芭比啊！不是，我真的不是金刚。我跟你说，我虽然平时大家叫我以轩哥，可是我还是有温柔可爱的一面，你懂吗，男嘉宾？你给我的感觉真的是很可爱的一个小女孩。我就说的是嘛，就是你夸的她就是芭比，你让她生气的她就是金刚。对对，很直，而且交流起来很方便。哎，台上你们都别争了，谁金刚得赢我。谢谢。嘉宾你好。你好。你说你是一个多愁善感，然后也不认同大男子主义的人。是的。然后那给人的感觉可能是会稍微柔弱一点，可是你会在你女朋友面前示弱吗？会。好，我觉得像你刚刚说你就是会在女朋友面前示弱，其实有些时候我们好像觉得女生会比较喜欢强势一点的男生，但其实我倒觉得真正面临柔弱一点的男生的时候，更能够激唤起女性的母爱和关怀。其实我觉得你说的柔弱不是说本质上的柔弱，如果我跟他吵架了，我如果要等着他跟我认错，或者我俩都不联系直到分手，我要作为一个男人就应该有点男人的气概。有时候认错不代表你一定错了，但是你因为这件事向他认错了，就表示你心里特别在乎他，我不是你说的那种柔弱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刚才讨论的非常热烈啊。我说一下我第二个梦想。好。我第二个梦想是希望在第一轮所有女嘉宾能为我留一下牌，谢谢大家。所有都得为你留着。是的，一个男人有梦想不容易，希望大家支持一下。我谢谢你。我就怎么觉得你要求那么多，你心里就只有这一个人，你要所有的人为你留着吗？这也是我。你就做梦去吧，你就。我从小就想梦想吗？梦里想想。不知道各位女嘉宾能不能满足他刚才所说的第二个愿望，我们来拭目以待。你的梦想没有实现，并不是16张扑克牌都为你保留了，但是因为你提出过这个梦想，我也可以告诉你好消息，你此时此刻留的扑克牌还比较多。谢谢。好了，那接下来就要提基本要求了。10票。10票的话，你可以最多提满10个基本要求，
我的第一个要求是跟我约会的时候会迟到的人请翻牌。约会时会迟到的女孩请翻牌，这个其实挺普遍的，女孩子迟到个十分钟半小时我觉得也挺正常。对呀、啊。你看杀伤力还果真很强。你为什么那么在意这个？对呀、啊，真的，我跟你讲，女孩子迟到特正常。我因为我在时间问题上很有原则的，迟到哪怕一分钟，我也是特别会在意。那为啥航空公司飞机老晚点呢？飞机起不起飞，咱不能怪小宋，这也不是他能说了算。好，来下一个要求。第二个要求是跟我出去约会，化妆不超过半小时的，请翻牌。哦，一定要超过半小时啊？对，至少要半小时以上。好，出去约会的时候，化妆少于半小时的。我觉得就是如果我们是一对一的约会的话，我的男朋友应该不在乎我平时什么样子才对啊。况且我平时不是特别爱化妆，我上班全是素颜。对，我这化妆指的是可能你的穿衣什么的，因为我总觉得如果我跟你出去约会的话，你如果自身打扮方面用的时间长一点的话，可能让我觉得更在乎我一点。我是这么想的，因为我本身之前学过化妆，我自己出门都照上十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下一个要求，杀伤力很强哦。第三个也是我最后一个要求，就是不爱吃甜食的女孩请翻牌。不爱吃甜食的请翻牌。哦，是云真不爱吃甜食，怕胖，吃甜食不胖，真的，我就超爱吃甜食。吃甜食有时候还有助于减肥，你也爱吃是吧？你看是的，吃甜食的例子就在这儿呢，妞妞多吃点。好了，那刚才你说过这是你的最后一个问题。是的，所以其他的七个要求你全部放弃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要再问一遍女嘉宾了。现在还有为她留着扑克牌的女嘉宾，她只提满了三个问题，没有提够十个问题，所以请你决定是否继续给她投票。三、二、一，好，有请十四号。男嘉宾你好。你好。我想说我留盘到现在，你刚才提了三个问题吗？第一个，约会不准迟到。那 OK， 我觉得两个人谈恋爱确实是需要公平的，所以我不会迟到。第二个，我平时化妆是不会超过半个小时，三十分钟。但是如果你希望我精心打扮的话，我的男朋友既然喜欢这样子，我也愿意。谢谢。第三个，你喜欢爱吃甜食的女生，那我恰恰就是。第四个原因就是你的外形是我所喜欢的。谢谢。第五个原因，你爱运动，你的体魄非常的强，我小时候也是运动员。然后另外，我觉得刚才你在台上唱歌给我们带来那么多的欢乐，那所以我觉得我今天站出来想要跟你表白。谢谢。谢谢你。好，那我们要问问小宋了，就要看你如何选择了。对不起，我今天就是冲着一个女嘉宾来的。九号赵杰。那小叶不好意思了，他都说出来了。那没有关系，因为我想他既然有一个梦想到这边，希望牵走他心爱的女孩子，那我也不会强求。谢谢，祝福你，希望你成功。迫不及待啊！迫不及待就说了九号赵杰，因为这是我今天第三个梦想，我非常渴望实现它。来，那有请九号赵杰。赵杰来了，你要跟他说什么？你好。你好。我能提一个要求吗？你能不能跟我对视二十秒？赵杰愿意给他这个机会吗？赵杰，你自己决定，你自己决定。你可以拒绝他，你也可以给他这个机会。你也可以同意，也可以拒绝。我同意。谢谢。
好，这里是健康美丽天窝茶庄动情时刻。好，二位，我们现在计时开始。我怎么形容心中的感受？用一个眼神，一个动作，你最后这个动作突然间就这样上去了。对啊，对时二十秒是假，策划着最后一爆是真。其实我很早就在电视上关注你了，在你给我的印象里，我觉得你是一个外表可能比较冰冷坚强，但其实内心挺柔弱的一个女孩。我其实是特别一个愿意去关心别人、关爱别人的人，我特别想今天能牵着你的手一起下去，然后一起有一个我们的家，一个我们自己真正的家。今天我还给你专程准备了一份礼物。好，什么礼物送给赵杰？你觉得除了头之外像你吗？我身材没那么好。这是我游历过很多国家之后选上的一款美少女战士，我觉得它特别适合你。瓶子是白色的，因为你可能平常给人冰冷的感觉，然后我觉得身材也很符合你。我今天特地把这瓶酒带来送给你，希望你能够收下。赵杰有什么要说吗？感谢 CCTV MTV。感谢男嘉宾，感谢我们是白条，真像是一个奖杯。哦，就是这样。觉得一开始看到你，你给我的感觉更像朋友。Sorry。希望下次有机会能跟你俩单独吃饭的话，你能够带来大师。你愿意跟他去吃饭吗？再考虑考虑，考虑一下吧。好，没有，还有个问题。刚才动情时刻的时候，男嘉宾说他其实私下认识我，但他就是不肯告诉我。我现在很想知道，你私下认识他？你在哪儿认识赵杰？这个我其实是想台下跟赵杰私下交流一下的。又是一个陷阱。不铺陷阱，你肯出来见我吗？今天你是拒绝他不跟他牵手了，但这个答案我们要，需要你在节目里回答。你愿意私下里跟他出去吃顿饭见个面，哪怕刚才他是一个陷阱，你想去了解一下吗？还是连吃饭也拒绝？可以一块吗？这个没有问题。去。好，谢谢。那就我们看着一个男人和十六个女人的约会。谢谢赵杰，也谢谢小宋。小宋。